没见过这么大的 brim 还这么勤，这有四十了，这应该有四十了，我帮你给弄上来撸上来，哇操，爽爽爽爽爽，哇操，我的哟操牛逼，我操我操，连干连干，我操，哎呀我操，咱俩这个闷声发大财了，我操，这条大鱼啊，因为怀了宝宝了，就给它放生了。走喽！简单的说一下钓点啊，这次是在 Brisbane Water 船钓，啊，钓点就在 Italong Beach 和 Boxhead 中间的水域，渔获也相当的不错。今天租了个小蓝船。因为上鱼啦，上了一条大约四十厘米的大 brim， 大家看一下，哇呀呀呀，哦，爽！看一下我们的这个主演啊，今天又牛逼了，这个大，又一个大的，好大，我都看到了。不许说卧槽啊，只能说卧靠，卧靠，卧靠，注意一下啊，语言不能那么匮乏，多编点词儿吧。什么感觉？采访一下，现在什么心情？爽，太爽了！再溜一溜他，他还没累。咱没抄网是吧？哇，这条！一个0.8，一个 G4，一个 G3，还有一个 G1。我操，我这四个铅。对。而且我从大到小，你看它正好斜下去，对，而且你看我基本上放到那儿哈，我就停了，我就锁线背了，它就斜在那儿而已，它就在那儿斜着，对，又有了。 GoPro start recording， 我操，大 brim 牛逼，我帮你给弄上来，撸上来。我操，爽爽爽爽爽！我操，我操！哎，没有，我以为他跑了。哇！哟，操，牛逼！差一点点了，上来就跑了。我操，我操，连干连干！我操！我操，连干连干！哎呦，我操！我这也大，哇，原来是一只大 brim， 我操，每一个上来都，哦呦呦呦，哇，这个大，哎呦，我操，咱俩这个闷声发大财了，我操。叫太多有点太嚣张了，这么大的 brim， 太肥了。这条大鱼啊，因为怀了宝宝了，就给它放生了，这样对生态环境也有保护。看着哦，走喽！两条大的 brim 40+的全都给放生了。心情很不错，五条大 brim， 棒！回家吃鱼。
剩下了五条偏小一点的 brain 带回家吃起来。海边老威，下期再见。